零星确诊的病例有12397位。前一天才在指挥中心对国人宣布确诊案例，没想到隔一天，现任疾管署署长周志浩升官了。所以常务市长这一个缺那就由这个周志浩原来疾管署的署长来接任。卫福部长薛日元选在指挥中心宣布人事异动，而且已经由行政院核定并接到派令。周志浩从事公职将近40年，经历大大小小防疫战役。2003年 SARS 爆发时，周志浩就担任当时还是台北县的卫生局长，协助成立 SARS 专责医院。当时的抗SARS表现让他升任疾管局副局长。到了2020年。COVID-19 疫情，周志浩更扛下指挥中心疫情监测组组长重责，掌握最正确疫调资料。疾病管制署署长的这个缺，那就由原来的疾管署的副署长庄仁祥那来接任。庄仁祥确定接掌疾管署，他的专长是统计与公卫相关技术分析。疫情爆发后，长期担任发言人职务，对外说明疫情状况，几乎全年无休。过去还有多次一个人主持记者会，单独面对大批媒体。这2位都是学有专长在这一个防疫上面的话不只是现在的这一个COVID-19 的疫情，在过去常年的工作都得到很好的一个成绩。虽然2个人在指挥中心角色不变，不过指挥中心发言人还有疾管署发言人工作都将改为副署长罗益军接手。新官上任没有蜜月期，走出舒适圈，挑战也更大。三安全综合报道。